苗子。啊，这么点儿小家伙过足了手嗯，就这小杆子钓的小鱼好玩的很，你看，怎么？还得等会儿，还得等会儿。哎，鱼还有点力气哦。好嘞，成功。好，哎呀，哈哈，真漂亮！哎呀，这条鱼是公的，早上那条鱼也这样。对，也是这样的。你看到了，这就是好了。你看像不像火箭一样？这是公鱼。公的。这个篮就不要扔了，轻轻的放，轻轻的放。哎，对。好，走吧。好嘞。等你大了，我们再来钓你啊。9尺深爬，好来把它，你看那草起来了吧？看到了草起来了吧？拉完以后那草就起来了。哎呀，全是这些枯草。你看这个时候要钓这些地方，这样的草就难钓了。除了支下手竿，大毛老师还有另外的打算。为提升种鱼效率，这一集将为大家展示串钩钓法，而不看浮漂看竿尖的选择，成为了近期最有特色也最具看点的玩法。窝子打好以后，另外呢下一把小串钩下去。小串钩什么意思呢？就有的鱼啊，它不愿意靠边，这时候你可以用小的串钩就可以钓它了。其实就是很简单，用小点的杆子，在自然水域啊，这种钓法其实有时候挺奏效的。鱼不靠边，把2到3，像那个草多了，用2把钩。这个就是看竿尖了，鱼只要一吃钩，看着竿尖子。这个选择钩子啊，尽量找这个钩子锋利一点的钩子，就是，钩条细的，相当于是溪流钩。用溪流钩有什么好处呢？溪流钩的钩子轻，鱼轻轻一吸啊，钩子就进嘴了，而且钩子不用大啊，像这样的6号的溪流钩就可以。我这砣也没有带，哎呀，我就随便搞一搞吧。因为这种情况呢，可能我们钓友啊，在野外钓鱼啊都会碰到。这时候我建议呢，就是线不要太粗了，就是这个，子线不用太粗。我今天呢用的是1.5号的，因为什么用的？其实按道理我可能会用更细，0.6。我手竿钓的是0.6的线，因为什么用呢？它这个地方有草，如果你太细的话呢，我怕往回拉的时候啊，这个容易挂到草。串钩呢，这个子线啊不宜过长，有到10公分到12公分就可以了，不要太长，差不多10公分到12公分，就我们现有的这些主线就可以。今天我应该是最简单的了，用最简单的方法来钓了。现在我准备好了以后呢，我想啊，我来调点这个包在我们的这个铅坠上，边钓边打窝。这个就不要和多了，少一点就可以了。发酵的卖力。这个粘度是不够，粘度不够呢，要靠这个米汁油啊，把它找个粘。包在上面打窝子。对，包在砣上面打窝子。
你看着现在像散泡一样，但是下去以后就要让它化，你看，这样一捏，啊，包在我们的托上，打到水里以后它就爆开了，它会爆开。对，这样就可以了，那。垂钓即将开启，饵料与蚯蚓并举的方式动静结合，能最大限度引来鱼饵聚窝。串钩看竿尖的钓法，相较于身旁杨永才使用的悬坠带漂，稍显迟钝。可竿梢只要有动静，上鱼的概率非常之大。因为你必定是看竿尖啊，不是看浮漂，看浮漂就好看了。因为你看竿尖，有时候鱼又有草，你要如果是你要不换再等，它也不可能吃。只要看一会不行，马上就补点饵，再重新抛一个地方，老在一个地方也不行。还是放一点饵料，放一点饵料。如果没有风啊，看着就清晰了。没法都那个地方。啊，对呀、冰冻3尺，非一日之寒呐、手拉的吃钩啊，你能感觉到。有震动是吧？对。噔噔。啊，还有一个是什么呢？手钩的线。哦。拿过来以后啊，手钩的线，手啊，你只要手钩的线，一吃钩就能感觉出来。因为手是最敏感的啊，你手搭上去，它一个吃钩，它马上穿倒，你手上这个动作就能感觉到，搭就能感觉得到。因为这竿尖已经够软了，一般它只要正常能挂死以后啊，它就肯定是能看得到的，啊，动作是能看到的。像这种竿，它关键底下还有一批小鱼在里面，它不光都是大鱼，它有小鱼，小鱼它会把你蚯蚓啊都啄食掉了。像这种竿子打这个铅坠太重的也不行。不要太重啊，它就不是用太重的铅坠钓的，它这种就是很休闲的竿尖软软的，主要是看竿尖嘛。看竿尖，你要如果是这有点像筏钓啊。筏钓也是看竿尖，对。有点类似，但是还不一样。它跟筏钓还是不一样的。串钩钓鱼可边钓边诱，即使眼前鱼咬钩的频率差，但鱼也会因钓点有饵越聚越多。串钩属于坠内群钩垂钓法，钩子串联在主线上，无论是插竿钓还是持竿钓，都能保证相当高的上鱼率。由于钩坠布局合理且可灵活搭配，在垂钓的实用性和适应性等方面非常有优势。由于水下环境较为复杂，为防止挂底，大毛老师今天只选择了2柄钩。可其实串钩钓法较为常用的钩数为3至5个，钩数越多，咬口的几率越大，同时挂底的几率呈反比增长。好在2柄钩并没有让我们失望，惊喜仿佛来得太过突然。来，真不错，哎，你看真的吃了嘞，这大阿姐真的吃了嘞。啊，今天不光头了，今天真的不光头了。小杨，你看看，啊，怎么样？哈哈哈！太快了，哟，还是有，哦，不会太大的，应该都是鲫鱼还是什么鱼？有点大哟。往草里钻，哎，小什么鱼啊？哦，小黑混子跑了，小黑混子。哦，小黑混子钩子拉多了，拉坏了吧？怎么样，大吗？红色尾巴就是我讲的那个红尾，又叫祖红，这个叫学名叫蒙古红脖，哎，这个叫蒙古红脖，蒙古红脖，哎，有的地方叫红尾。哇，真漂亮！漂亮吗？来，我放着抄网放下去，慢慢放下去。
饵料什么都吃，小鱼、小虾、饵料什么都吃。手竿斩获开竿鱼，目前的局面对半开，不同钓法的异同和各自优势还没办法体现。而随着每竿打下的窝料越来越多，情况在下午发生了质的转变。来，哎，连口啊，小扁鱼。这冰的地方都能弄哎，来，就是要看竿尖子。这好玩的。你刚才我在那又要这样看，又要看这个就跟不上了。大不大呀？不大，都是小鲫鱼。好啊。这个就没想钓大的，你用那么细的钩子，就是要用钓这个嘛。哦，还是扁鱼。啊，扁鱼马上就要放，扁鱼要不放的话，一会儿会死。这个钩子就是要钩条啊，要细，扔了吧。哎，那还是扁鱼。哎呀，不要吵了，小扁鱼我把它飞上来。哦，哎呀，你不能这样抓线，你不能这样抓线。这条扁鱼不小了，这条扁鱼，你看看。啊，走吧。你看手竿呢是1尾都没有，这个已经是3尾了。就是我们在自然水域钓鱼啊，经常会碰到这样的情况，它的鱼啊不靠边，或者是用滑漂钓。但现在呢，这个鱼的活性啊还是小了。你看，我还是在挂蚯蚓钓，它小鱼少嘛，小鱼要多的话，我可能会挂小麦钓了。但是呢，我这个窝子料里面小麦啊、玉米啊都有，每次包一点食包在坨上。每次我站在这里，同样打在对面那个电话柱子，我每次都打那个点，所以自然而然这个地方就形成一个窝子了。稍微把杆子要紧一点。其实所谓的这个钓物定律，就是在自然水域啊，它没有什么规则，因为你只要了解这个鱼的习性，它是杂食性的还是掠食性的，哎，你了解这个鱼了，你再了解你的饵料，你再多懂得这些钓法，就是说一般在自然水域都能钓。水深了我怎么去钓，水浅了我怎么钓，啊，小鱼多了我怎么钓？你包括像现在你手竿，可能是一口都没有。你要还是坚持手竿钓，可能就是空军。但是我们用这种就2把钩子很简单，有草我就绑2把钩子，现场绑的，绑完以后没有铅坠，就把我们的铅皮裹上以后，灌上去打下去就可以钓。怎么了？你也没有信心啦？没口啊，这个。没口啊。看你这个挺过瘾的。好像又有动作了。就要看着，它只要一吃啊，竿尖就开始动了。窝料里谷物较多，因此巨窝的以中上层杂食性的边鱼居多，接二连三的吃口让并不灵敏的钓法打出了频率，足见串钩笨钓其实并不笨拙，只要对症下药，劣势也能变为优势。来，这个就有了，这个就有了，来，这个就有了，这个就有了，你看，这是比手竿快。啊，这个就有了。哎呦，有点分量。这条有点分量了，你看啊。草鱼吗？不知道。现在真有点分量了，因为钩子啊很轻，不想入口也好入一点。对呀，钩子轻了入口好入啊。不像鲫鱼。哎，又是青鱼吗？这小青鱼吗？又是跟早上那小青鱼差不多吗？哎呦，哟，又是青鱼，又是青鱼，我看到又是青鱼。你看，这小青鱼，又是小青鱼。这得抄一下了吧，是吧？这个要抄了，这钩子要不抄的话容易直。又是小青鱼，青鱼苗子，青鱼苗子。啊，这么点小家伙，过足了
手嗯，就这小杆子钓的小鱼好玩的很，你看，怎么？还得等会儿，还得等会儿。哎，鱼还有点力气哦。哦嘞，成功！好，哎呀，哈哈，真漂亮！哎呀，这条鱼是公的，早上那条鱼也这样。对，也是这样的。你看到了，这就是好了。你看像不像火箭一样？这是公鱼。的。这个篮就不要扔了，轻轻的放，轻轻的放。哎，对。好，走吧。好嘞。等你大了，我们再来钓你啊。你手竿钓了几个？那个不是目标鱼不算呀。钓了一条鲫鱼，钓了几个青尾、红尾都钓到了，主红都钓到了。但是现在你要如果在这自然水域钓鱼就是这样，你发现不对了，你就一定要赶紧要变，要变通。哎，你要变通，你不变的话就不行了。你不变的话呢，你就始终这种方法去钓，你可能也就一条两条，也可能一条都钓不到。对。啊，你这样一变化，马上就有渔获。但今天最怪了，今天咋回事我不知道，应该是会上鲫鱼的，怎么没有上？今天上全是扁鱼。今天其实我也想钓鲫鱼。如果把边鱼列为目标鱼，那么今天的垂钓用完美二字形容不为过。可偏偏我们就爱给自己设置难度，边鱼连竿，青鱼开口，如果还能上条鲫鱼，岂不快哉？来，这就吃上了，这就吃上了，来了。你看，它一弯，你马上，对吧？你看那个下去吃了没打到它，跟着下去吃一打到它了。这个能不能大一点？再大一点。好，还是小鳖鱼。两条应该是两条，底下还有一个，底下还有一个在药线，我能感觉到底下一个。底下那还大点好像。底下还有一个，这是两条。这两条哇！两条吧，底下应该是鲫鱼。好，终于钓条鲫，来抄网，这也用抄网，这也用抄网了。哎呦！啊！双尾，我的天！哎呦！啊！哎呀！这边钓双尾，还钓条鲫鱼。哎呀！你看，一条扁鱼，一条鲫鱼，啊，你看。咱是正口。啊，先把扁鱼放了。好，今天我终于钓一条鲫鱼了啊！这像工程机，看到了吧？它跟我像小鲤鱼那种感觉。啊，它跟我上次钓的那个不一样，那个土鸡不一样，它这个头型啊，你从这方面看到。它的背弓都。哎，对。好，下去吧。哎呀，当你手竿不好钓的时候，啊，这种也是一种钓法，划漂是一种钓法，但是这种小串钩啊，自己现绑的串钩，你看这两个钩子，我来的时候现绑到现场现绑的，就很奏效。你今天能明显感觉到，我们小杨在这边用手竿钓了差不多，跟我时间差不多。我是先打的这个窝的，然后再钓这个小鸡。他今天也只钓了一条鲫鱼，钓了几个什么蒙古红脖啊，包括小翘嘴啊，还有青烧啊，但是我这边呢，就是鲫鱼也钓的不多，钓两尾青鱼，一尾青鱼呢就是把钩子拉直了，钓的青鱼、钓的扁鱼、钓的鲫鱼都钓到。想要的都来了，分阶段针对性地钓全了目标鱼。今天的收获足以证明串钩的威力，当然也没有贬低悬坠钓法之意，只是想说明钓无定律，术业有专攻，百家各有所长。针对性地选对了应变法门，渔获就不再成为你唯一的追求。鲫鱼，又是鲫鱼，一条鲫鱼，又是鲫鱼。哎呀，金黄色的。这也是放着鱼苗应该养这么大。对，这是工程鸡嘛，这就在草里面，这现在已经就变成野鸡了，你看到了，对吧？好了，
下去吧。好了，不钓了，我们准备收吧。哎呦，收吧。这个坨还要留着，什么时候有机会可能还会用上。其实有时候啊，出门啊带个这样的小鸡竿还是很方便的。你看，收起来很短，一点点。有钓中国全程饵料赞助金龙鱼饵，唯一指定用竿，开握精工，特别明蟹，中西钓线，瑞木浮漂，龙门钓箱，维卡莱林，钓鱼人，九泰，华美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关注有钓中国微信公众号，获取最新拍摄花絮。下周二晚8点30分，有钓中国邀您精彩继续。